为什么呢？我们要告诉大家它的强度，我们要强调强度，因为其实从昨天到它的巅峰，这近中心的风速呢，每秒53公尺，到今天减弱为51公尺。但是我们现在要看到卫星云图，你还记得吗？在登陆之前，它是长什么样子？它其实登陆之前呢，它暴风眼是非常清晰可见的，而且很大，就说它的强度很强。但是呢，就随着它登陆之后，您可以发现，其实它的结构已经在被破坏了，而且原本您看在登陆之前还看得到台风眼，但是就在它登陆之后，台风眼就已经几乎消失，看不太到了。那其实也确实啊，以气象局目前的预估来说，在傍晚前后，它就有机会减弱为是一个中度台风。最主要就是因为它撞进来台湾之后呢，它的结构就被中央山脉我们的地形给破坏。另外就是还有呢，在华南有干空气移下来，所以它在旋转逆时针旋转的过程当中呢，它也把这干空气呢也给卷进来，所以这样子也导致它的强度也跟着减弱。尤其在它过山之后呢，它的强度是更加的迅速会减弱。预估在傍晚前后，它就会减弱为是一个中度台风。不过其实目前来说，它都还是一个强台，所以它的威力还是不容小觑。我们就要从雷达风场图带您来看它现在的降雨，主要呢都在哪里？其实我们现在可以看到，它主要的降雨呢都还是在整个东半部地区，包含了这个时雨量呢。花莲的玉里呢是有破100毫米的，是101毫米，这个是豪雨警戒了。那另外在花莲的秀林呢也是有84毫米，另外在宜兰的南澳这个小时的雨量也有72毫米，南投的仁爱也是有54毫米。所以你可以看到呢，它的这个回波上面呢，可以发现它这个红色比较肥厚的雨带呢就这样子甩进台湾的东台湾。但是其实我们可以发现，它的这个水汽呢，其实在中央山脉过后，也就是在背风面呢，其实水汽就比较少。但是随着它过山之后，整个台湾就会变成是这个西南风的风场，这个南部地区、西半部地区的雨势呢就会开始明显起来了。那除了雨之外，风我们要特别提醒了。其实，在登陆的时候呢，包含了像是在台东，还有呢在花莲，都是有刮起了14级甚至更高的强阵风。像是在花莲丰滨呢，也是有测到了超过17级的强阵风。台东的长滨也有16级的强阵风。那在今晚来说呢，这个浪也会有7到9米，还有呢，在东南部的沿海地区也是会有5米，那在西南部的沿海地区也是有4米，要特别注意。那在风力预估晚间来说的话呢，东半部地区的风呢是11到13级，但是我们来看看西半部地区，我们刚刚一再提到了，等它过山之后呢，就会转为是西南风的风场。那这西半部地区呢，就还会有11到14级的强阵风。北部地区呢，也是会有12级的强阵风，这是要特别提醒大家的。好，所以呢，现在它的中心呢是已经登陆到台湾台东的成功之后，在晚间的时候呢就会出海。我们要告诉你一个时间点，像是在星期四今天呢1点40分的时候，它登陆台东了。那在晚间7点的时候，预计它的中心就会出海，一路往这个北边的方向而去。那么在预计明天早上上半天的时候呢，暴风圈就会脱离台湾的本岛，而且呢，您可以发现啊，在暴风圈来说呢是明显的缩小。那另外在这个马祖的部分则是要特别注意喽。其实入夜之后，这个风势雨势也是会特别明显。在明天早上8点的时候呢，就会到马祖的近海，之后才会往东北的方向而去。所以等于说呢，从现在一直到明天上半天，都还是整个台湾本岛会被侵袭，还有呢影响最为剧烈的重点之一。所以这24小时的详细降雨资讯，我们来告诉大家，这个雨区的变化是如何呢？今天下午的2点到晚间的8点，这个降雨的热区都还是集中在东半部地区。好，那另外在今天晚间的8点到明天凌晨的2点，随着台风的中心过山之后呢，您可以发现整个降雨的热区不是只有局限在东半部地区了，是在西半部地区，尤其是在南部的山区呢，也是会有降雨的。而且在今天也一直不断的跟大家提到了，除了西南风之外，就是因为吹了西南风，有比较暖湿的空气。那在西南部地区呢，它的温度的条件又足够之下，它是有可能会有对流产生的。有对流产生的话，就有可能会出现短延时强降雨，会突然下起暴雨。所以在西南部地区也要特别注意这种短延时的强降雨。那另外就是在凌晨的2点到早上的8点，这个降雨呢都还是集中在西南部地区还有中部地区。那到明天早上8点到下午2点的时候呢，台风就逐渐远离了，我们台湾呢也脱离了这个暴风圈，所以呢在降雨的部分就会明显缓和，但是在中部地区呢还是会有一些明显的降
降雨。好，所以提醒大家了，从今天下半天呢，它已经登陆了，一直到明天上半天，在台湾本岛都还会是它侵袭的重点。风雨呢影响最剧烈的时候，要提醒大家严防戒备。好的，在嘉义的曾文水库呢，今天的有效蓄水量已经达到了99.4%，接近了满水位的状况。那么在一旁呢，大埔情人公园的蒋公铜像，整个基座几乎是被水库的水都给淹没了，也因此形成了蒋公铜像是站在水上漂这样的一个情形。那么事实上呢，在这个不是满水位的状况时，整个大埔情人公园呢，草皮都是可以看得到了。不过呢，就在这几天呢，整个因为台风天，山区有雨势，整个曾文水库的水位是不断的上涨。那么跟南投县日月潭的九蛙蝶象来的相比呢，嘉义的这个蒋公铜像也算是一个水库水位的指标。那么整个接近满水位的状况，可能要等到一期稻作的灌溉，水位才会逐渐的来下降。帮助各位观众带您持续来关心康瑞台风的最新情形。我们现在人就在南投县仁爱乡，而这里呢其实是通往清境农场的14甲线的这个位置。您能看到呢，我们在往山上走，行经到一半呢，就能看到有一个很巨大的树木，已经整个被风雨给吹到断裂了，而且它现在整个就是横躺在马路中央。一辆轿车呢是完全进不去的，而除了您能看到这个大树木躺在这个道路上之外，其实路面上也是非常的凄惨，非常的树枝，大大小小的树枝树叶呢，全部都摊在这个路面上，而就连一旁的水管啊、电线道路，就连这个反光镜完全都被吹弹，是直接躺在路面上。所以您能看到呢，这个康瑞台风真的是来势汹汹，风雨是非常的大，就像现在风雨一阵一阵的。其实呢，记者在现场位置呢，都能明显感觉到风雨呢，从早上到现在到下午已经有明显的增加了。不过呢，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台风还没真正的完全靠近，所以接下来风雨会越来越大，要提醒大家做好防台准备。2名阿伯穿着雨衣雨鞋就站在岸边，其中一位坐在旁边的坡道上，海风不断掀起浪花打到阿伯脚边，另外一位弯着腰忙着挑挑拣拣把不要的东西丢掉，人都快要站不稳了，但他们仍然冒险捕鱼。这里是彰化县西海边，阵风已经达到10级左右，就连开车经过都能感受到车子剧烈晃动。但阿伯们仍顶着强风冒险出来捕鱼，3个人轮流撒网，虽然勉强捕到了10几只鱼，但台风天出来真的太危险。阿伯们也很无奈，实在是为了生计才会出来赚口饭吃。但风势逐渐增强，要是没站稳，很有可能就会不小心落海，简直是拿生命开玩笑。东森新闻陈永义、高志宏在彰化的采访报道。